我们的分已经这么多了，为什么你才8分？不是也没几分。欢迎白桃奶盖，因为他拉了，因为现在拉了。对，笑什么？有这么好笑吗？春奇哥，你以为你穿个黑色马甲就是有一只黑社会啊？我是热血高校。他扣死了5条悟今天。还有你杜明远穿个黑色衣服像什么话？像个服务员、服务生，打杂的。徐志文，今天姐姐过欢迎杨咪咪过20级的仪式是吧？对啊，给自己必须的。穿了那么多粉粉嫩嫩的，你的脸就不适合穿粉粉嫩嫩的，你才最适合穿黑的，像个 gay。我操！你这么说是吧？物理超弟。不是，是的，你直接把人家性取向直接给爆出来，你有什么？我真服了你了。这能说吗？是的，子文都尴尬了。指纹尴尬了吧？这么难看是吗？私下对我又搂又抱的，我拒绝你多少次了，徐志文？穿上有3蹦子啊！来俩墨镜吧，老铁们，咱康家军。杀了我的跑车，再来！没我多。哎呦，谁家人没多呀？那我们就来一把下海吧，徐志文！来吧，做服务生去吧，杜明远捡垃圾去。接了。超哥确实有点马力啊，我承认啊。那么你这么有马力的情况下，你可以1打我们3个吗？来一把，难看都难看。我没想到你这个康的，你要放句狠话，结果你拉头大的。年纪大了，干什么都心酸。物理超哥，来，我们这把抓最后一名，前1后1，敢玩吗？抓最后，前两只要谁分最少，谁就是那个啥做惩罚。可以啊，做惩罚就先抓最后。对，先抓最后，我会让你。现在这个比这个分吗？不是，这直接开始一把。可以。5分钟吗？抓最后一名。是的。记得谁都别到最后你要把我心态搞爆炸，对不对？我刚开播，我要把你搞成昨天的这个造型，嵇康的，听好啊！没有问题。康桑，快回归吧，康桑！我这正是穿的条悟了，康桑。欢迎睡睡。我包间现在来大姐了。睡睡不是我家姐姐吗？直接干吧，行不行？我还得直接干吧，行。我急着给我姐姐过仪式呢。欢迎，哎呦2Z 我亲姐。哎呦，姐姐又跑嵇康家去了，你真的是。昨天下半夜都是我那么开心，今天跑嵇康家去了，真闹心。抓最后一名，前1后1吗？可以啊。来，可以吧？刚开播，家人们，谁最后谁难受啊？来，1张暴击卡，1张暴击卡，我们可以就暴击了。来，所有哥姐们，手翻，家们手翻，可以狠狠打了，我要给我鲤鱼女神过仪式，我要给我鲤鱼女神，感谢我鲤鱼女神，感谢我鲤鱼女神，感谢新人姐姐，欢迎新人姐姐，感谢我鲤鱼女神，感谢我鲤鱼女神。感谢我李律神，谢我李律神，感谢李律神，这么2倍，这么2倍，感谢 CC， 谢谢 CC， 感谢 CC， 感谢 CC 女神，感谢 CC 女神，这么抓最后一名，这么抓最后一名，这么抓最后一名，来暴击，跑车，这么后排哥姐，跑车，导弹，感谢李律神导弹，感谢李律神，感谢我李律神，再次感谢李律神导弹。这么有什么上什么，有什么上什么，来闭麦，开麦，追，动，来暴击了，完了，暴击，暴击有啥用？再来1张暴击，还再来1张暴击，都去后面给我蹲着。怎么指我干什么？让我等着是吗？康的，你让我给你3个数行吗？我就不给。暴击。康的今天穿的这么帅啊，也没啥分啊。
也没啥分儿。那度明远每天那个油头油的要死，我去了，海底捞起试1945分，你咋起试啊？啊？昨天起了试啊，今天就暴击卡，女神们暴击卡来一张，来就是现在来，哥姐们，3、2、1，嘉年华，年华，感谢我自由的风女神，感谢。再咱们暴击没暴击的？感谢我朋友，我去，谢谢嘉年华，暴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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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吧，自己拉票行吗？暴击，直接拉票吧。我去，欢迎我朋友，感谢我朋友，家们都喊到子文这来了，感谢我李律神，感谢李律神，家们绝。